即刻发兵九安山。如果真的是这样，得立刻禀报陛下，迅速应对，以免酿成大祸。不行。若是此刻禀报皇上，无论他信与不信，一定会立刻起驾回京。如此一来，若是誉王发现没有机会偷袭，势必会马上终止行动。而此时京城还没有异样，许安母又有足够的时间可以销毁证据。你们又凭什么说、啊？ 誉王要谋反呢，这位皇上又会怎么想？一个刚上位的皇子和一个禁军统领串通一气，无缘无故地说誉王起兵造反。若到时候誉王再反咬一口，晋王殿下会招来什么样的后果？不用我多说了吧？不禀报陛下，那如果誉王和他的叛军已经在来的路上了呢？那情况只会更糟。是啊。 并报了陛下护驾回京，万一在半路两军相遇，我们的人数不及他们的十分之一，这一打起来简直就是以卵击石，毫无胜算啊！我们切不可轻举妄动，一旦下山必是死局。可我们不动，就只能等他们合围聚歼，不还是个死字吗？我们事先得到的消息，那不是一点用都没有了吗？当然有用，提前布防总比措手不及要好。 你看，这是敌方大营。你说，我们应该从哪边走好？当然是左侧。不妥，左侧有河道，会影响我方行军速度。如果走左边的话，我们势必陷入被动。